欢迎来到我的28平小家，是个层高4.4米的 loft 公寓。为了舒适，直接做了大挑空，加上大窗户，一点也不压抑哦。一人一狗在这里看夕阳，简直绝了。自分享以来，我发现大家最好奇的还是没有阳台怎么晒衣服。每条视频都有人问。其实之前给大家分享过，我的晾晒区在窗户边安装了一个白色的折叠晾衣架，可以晒10几件衣服。窗户边干的也很快，平常不使用时都是折叠靠墙，所以大家都看不出来。天气不好时，我就会用烘干机。贴身衣服我之前都是手洗完，晾在厕所里面阴干的。大家说不彻底晾干容易滋生细菌，加上卫生间细菌本来就多，有时候朋友来家里也怪尴尬的。于是我终于听劝，入手了绝非心愿 S2 类衣裤洗烘套装。小巧的机身很适合我的小家，放在门口的大洗衣机上，随换随洗很方便。可换桶的设计，内裤和袜子可以分桶清洗。内盖添加了抑菌银离子，不用担心换桶不换盖。内桶里的2个小爪，洗一次等于来回手搓2000多下，比手搓干净多了。内桶是无孔无夹层的，不会藏污纳垢，直接冲洗清洁很方便，操作也很简单。有3种洗涤模式，生理期血渍洗很实用，还有定期的除菌洗，3遍95度高温漂洗，除菌除螨率达到99.99%。如果不小心忘记，第2天拿出来也没有异味。洗完后用新絮烘干机烘干，高温蒸汽杀毒更加安心。偶尔我的化妆刷粉扑也会用它消毒杀菌。有了这些好帮手，让我的宅家生活更加轻松美好了。一人一狗住在28平的小家，真的是太幸福了。小房子带来的安全感满满的。再看一眼今日的夕阳，下回见，拜拜。